哥，有什么身后话？活下来又有什么打算？如果真的有一个身后院的话，那就是如果我死了，我希望你能活着。放海滩从来就没有英雄，只有流氓。他现在就是要逼你出手，将咱们一网打尽。你的眼里只有恐惧。恐惧能够帮我们保持警惕。你们是不是想到我的？为什么会爆炸？我就是不希望你和我一样，身无扎根处，死无葬身地。请你，我可以让上面的老大的位置，我也可以不要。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我的好兄弟，替哥。